陈先生这辆宝马轿车是2022年1月份买的，目前开了2万公里。他说12月16号把车送到宁波慈溪宝恒宝马 4S 店做保养，工作人员表示该换刹车片了。后来当他们把车交付给我以后，我车子刚开出去，我就听到车后面有异响，比较低沉的，但是呢声音又很响的那种。陈先生说，当时离店大概200米，他直接开回 4S 店做了检查。他说是有石子卡进来了，当时他还特地拿了个小石子过来给我看，那个石子应该大概就半公分大。那他说是在我的轮胎的那个刹车盘上发现了划痕。那我看到了那个，其实已经不能算是划痕了，已经算是损伤了。左后轮胎的内侧，在刹车盘上看到了非常规整的一个圆圈的一个划痕，而且非常的深，而且包括那个粗细也比较粗，肯定比那个石头要粗。所以当时我就提出疑问，我说你能不能把那个石子拿过来，我对比一下这个划痕。然后他们说石子已经不见了。刹车盘是不是真的被石子划伤？陈先生有疑问，要求 4S 店进一步确认。他说，后来自己在刹车片上发现了一些痕迹，但是我就是一直对这个事情存在疑惑嘛，因为根据我的判断发现，就是我观察到我这个换的刹车片，它的外侧是有明显划痕的，就是刹车片它应该是里面内侧是靠近刹车盘一点一点磨损下来的，它的外侧是没有任何东西，就是单纯的铁片。那么当时这个师傅肯定是安装的时候，把这个外侧直接碰到了这个刹车盘上，就是我的意思就是他把这个双车片装反了。因为我后面2个刹车片都换了嘛，都换了以后，我看了我另外一个没有异响的那个轮胎，它上面的刹车片的外侧是非常平整，非常就是真的跟崭新的一样。陈先生要求退还这次保养的费用，并让隐瞒情况的工作人员做出道歉。慈溪宝恒宝马 4S 店的江经理这么回应。内外对调这个问题是不存在的，但是我们承认是我们的安装是有失误的，就是没有安装到位，所以给客户造成的这个损失，我们愿意免费给他，包括盘片在内的所有的配件全部换成全新的。我们愿意以一定的我们的代金券的形式给予客户一定的补偿。至于刹车片外侧出现划痕的原因，江经理说还有待确认。另外，他解释了所谓石子的问题。一开始为什么告知客户是这个石头这种磨损的这种？其实石头确实是有，这个也是我们常见的一个刹车盘片的一个问题。当时排除了这个问题以后呢，可能确实没有把这个问题给根治掉，以至于后来客户再次返厂的时候，发现确实是我们工作的失误，刹车盘片没有安装到位。陈先生不认可江经理的解释，希望 4S 店直接退回4000多元的保养费用，而不是用代金券。现场双方没能谈拢。1818黄健记者慈禧报道。节目播出前，当事双方已经反馈达成一致。